这就是昨天晚上住的后面的环境，有一条河，还有一条桥，是木桥。那边很多藏民。今天雨特别大呀，好冷啊！今天面临的一个环境就是没有米呀。 因为我的大米前天晚上吃光了，准备昨天是到鲁朗镇买的，但是昨天没赶上，因为下雨嘛。今天这里有下雨就走不了。昨天已经吃了一天的面条了，而且这里感觉比前几天要冷了。刚才一个大哥说他山上是下雪了，所以说这里有点冷。一会儿想办法去弄点米的。 这里包泡面，试一下。西藏这边全部都是冻肉，都是冻的。买一块这个肉回去炒吧。这河还是挺漂亮啊。好冷啊！回去我们只有慢慢的往回走了，没有到鲁朗镇，在前面2公里的地方有菜买菜的地方，在这买了菜，我们就回去了。 回去要走2公里，走太急了，把门给带上了。现在没有钥匙，我的天哪！现在只有翻窗户过去了。今天买了点米，5块钱一斤，这是10块2斤米。蒜苗子，这个也是10块一斤，有点贵。肉，冻肉，冻肉的话，这一坨是好像是20吧，18块钱一斤。 2个土豆7块，花生米是10块。今天太冷了，下午刚刚睡了一会儿觉，但是太冷了，起来把这个睡袋打开。这个睡袋不太好装。 睡会儿觉，休息一下。